会美女，你谁啊？我以前教小黑的四川话，他全部都忘干净了。真的是文竹子少等于，我都把他放虚了。小姐妹，我想把四川话的发音精髓传授给你。啊？你在说什么？你不皮得很说。快点跟来我学哦。慢点一点办。啊？快点快点，来来来来来。你们婆今天就要骑车来了，怕不妥。别说梦话了，睡得像狗一样。你再说，你脑壳打铁了？说我没有睡着，我在练习四川话。你在看哪个的小腿上话？你干什么呀？你下地球？你为什么会四川话？我现在只会一点川普。我现在变成了牙尖婆娘，你最好莫来惹我，小心把你娃喷的脚杆发麻。嗯。嗨，真的是遇得到你这个憨娃儿，我喊你莫来惹我，你这几天就真的不来惹我了。嗨，你笨笨吧，好寂寞，你陪我耍球球，我就原谅你了。我喷你的，可让我脚杆都被你喷麻了。快点陪我耍球，你做个球，让你陪我唱水，小黑娃儿。你这是球，来来来，我把风吹不顺你的空气。等我吃完猫猫就跟你决斗。搞啥子名堂？你都吃了两个小时了，老子吃一天，半个钟你除了吃还啥用？老子没用，来来来，吃完了，你就可以减肥了，好门道。你个球，这个瓜皮！我两个球追着你，把我俩挡头上，就跟到我的球场。你说你是球大爷，你让球挡住你，所以我在和你的球吵架。我骂个球，我看个球，我吵个球，吼一招借球骂人。那是你的球是在反顺口操，那我也需要个锤子把我挡住，这锤骂人，老子要当锤子大爷。你大爷的，我唱的大浪锤呢？我早就把屋头所有的锤子都拿起走了。哎呀，你那个锤子，你是我头大，你是当大头鬼，你是个大，你唱个大头鬼，你是个大头鬼，你那个锤子打我，还有啥锤子吗？哎，对哦，还有个串串的嘛，我的串子在哪个串串？你这个串串，串子都被我连吃公鸡的时候啃光了。你还是个串串，我现在是串串大爷了。你来骂我吧，笑我吧。你是个串串，没事儿嘛，你还有很多毛线。哎，对哦，我可以把自己捆成毛线团。你捆了毛线，我还有你的毛。我用你的马把我的头挡住，再跟你走。轰！你是个鸡儿。轰！你不要忘了，我还有个小鸡儿。轰！我还有是大爷。哎呀，我真的是欲求得到你们！像你的四川话顺口的不好生说，硬是要去说个串串，说个毛线，说个锤子的。说起说来，把我脑壳都整晕了。我要出去清新话吃点心，出去跳起来抓几个钉钉啊，钉钉拍啊！大家好，我是狂桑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喜欢的话记得点个赞，也欢迎各位关注我。好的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